When eating food from a roadside stall, this man unexpectedly finds his daughter, who has been missing for 15 years.爸爸， 记住了吗？嗯，这个是爸爸的独门秘方。记住了，等念念长大了也要做给爸爸吃啊。那边远点儿，别让油溅你身上。怎么了，大叔？是炒饭不好吃吗？没有，好吃，好吃。这炒饭呢，可是我女朋友的拿手绝活。 只能在这儿吃了，来这儿吃。姑娘，这炒饭谁教你做的？我。快看，是虎哥！可是这片地方的地头蛇，他怎么来了？还带那么多家伙？这里是我虎哥的地盘，没有交保护费，不能在这摆摊。别打了，别打了，虎哥，保护费我交，我交。停！虎哥，您要多少保护费啊？ 200，好，我现在就拿给你吧。老子要20万。20万，虎哥，你看我这是做小本生意的，能不能少点？少他妈给老子装穷！我知道，你们两个明天要结婚，你那卡里是有20万的。虎哥，那20万是我的嫁妆，是我每天打3份工省吃俭用攒下来的。我从小就无父无母，是个孤儿。 只想和天宇有个美满的婚姻，明天我们就要结婚了，您看少点行不行？2万好吗？少他妈跟老子说，谁管你结不结婚呢？还跟老子讨价还价！你别激动，别哎呦！20万少1万，老子就剁他一根手指头！不要！ 3下，3秒之后，老子就把他这根手指头砍下来。明天你就嫁给一个残废吧！谢谢你，你别糊涂，我不想变成一个残废。你就算是没有嫁妆，我也会娶你的，谢谢。3、2、1，我给虎哥，你别伤害他。20万，我现在就给你。 你放了他吧，这就对了嘛！不能给！哎呦，啊、钱是你辛辛苦苦挣来的，他算是什么东西？也配拿你的钱？大叔，他是我们惹不起的人，钱没了可以再挣，我不想天宇受到伤害。他妈哪来的家伙在这里多管闲事？不想死就给老子滚远点儿！光天化日强收保护费，今天有我在。 你就别想拿到1分钱！哎呦，妈的，臭送外卖的，你敢挡老子财路，给我上！不要！什么人？你惹不起的人，滚蛋！走。大叔，没想到你这么厉害，刚刚真谢谢你了。谢谢啊。我先去准备一下明天婚礼，先走了。好，我一会儿吃完饭再帮你。姑娘。 恕我直言，你男朋友可能有问题。大叔，你说什么呢？我们谈了5年的恋爱了，感情好着呢。而且明天就是我们结婚的日子。哎，大叔，我和你有缘，不如你来参加我的婚礼吧，就在海城酒店。念念像她这么大，也该结婚了吧？大叔，能听见我说话吗？哦，对不起，我刚才在想，我女儿要是像你这么大，也应该结婚了。大叔的女儿不在了吗？我一直在找她。抱歉，勾起你的伤心回忆了。没事儿。书要往后翻，人要往前看。沉浸在悲伤里，只会让你止步不前往。你女儿也一定不希望看见你沉浸在悲伤里吧。 念念，怎么了？我受伤了，原本的英语单词，别想问我都会背了，就我不会。念念啊，书要往后翻，人要往前看。沉浸在悲伤里呢，只会让你止步不前的。来，没事啊，爸爸陪你演，好不好？好。大叔，我要回去准备婚礼了，我们明天见。哎。 叶律师，我好像真的沉迷了。你是因为这个，我本来都上当，然后来了一个多管闲事的家伙，害我20万没了。亲爱的，你别生气，我跟你说，还是你聪明啊！明天那个傻子一定上当，到时候拿那个20万，再给你多买点。林鑫可真好骗，真以为你喜欢他那种低贱的女人？他那种无父无母的底层人，还想跟我结婚？ 他最多就配跟个流浪汉结婚。明天啊，一定要让他在我们的婚礼上出丑，就当是给我们的婚礼上表演个片子。想到他明天在婚礼上哭爹喊娘的小丑模样，我还真是有点期待。对了，天宇，明天我爸也要来参加我们的婚礼。什么？你爸？海城地下皇，明天他也要来参加咱们的婚礼？我爸今天迎接了江省总督叶凌雪。 你们要是好好表现一下，讨他的欢心，日后肯定少不了你的好处。叶总督背后可是龙殿的超级大人物。七姐，你放心，明天我一定在你爸面前好好表现。怎么，明天就结婚了？今晚就等不及了？你们在干什么？天宇，这个女人是谁？ 客户，刚才我们在谈公事。客户，好啦，咱们别耽误时间了啊，咱们回去准备明天的婚礼上。李欣，你就等着明天在婚礼上丢人现眼吧。